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很高兴又一次相聚在精修秘境。回转此期，我们呢已经开了很多期的这个精修班精修秘境的节目，想想呢也有上百来期了，时光飞速。今天呢，我想给大家谈的题目是关于太极拳当中如何去理解进路的概念。这个进路啊，有很多的说法，所以说呢，在此薛老师一定要开门见山的提出，这是我的感想与我的这种真心的体会，诸位朋友呢可以作为借鉴善用。至于合不合理，合理呢你就吸收，不合理呢你不妨笑笑，既然分享就有它的这个好与坏。当然了，我是直抒我的胸襟。这个进路啊，我们呢所谓的进路一般呢经常连起来，那路是什么？路是代表了路线。那进是什么呢？进其实啊也代表了路线。那这个进呢有两个含义，第一个含义，我们把这个进字切开，左边是一个路径的径，去掉那个双人旁，右边呢是一个力量的力，由行而知义，所谓的进路就是你的什么力量能够按照一定的路径加以运行。所以说我们在对进路，简而言之，你能够用你的意识指导协调你的劲，你的力量，或者是对方的力量，按照它的特定的方向进行运动，进行转化。你让你的力量按照你的特定的方向角度释放出去，那这个呢就说明你的进路是对的。你让对方的力量在你的身体里面传导，要么拒它于门外，要么呢这个把它引来，是不是啊？引来之后合而兼之，那这些呢都是把它的力量进行一个传导，那这个呢也是力的方向的变化。所以说合而起之呢就叫做进，是力的方向。那这里面把力的方向这个方向搞出来，我们单独再拆开，什么叫做力的方向。比如说我手中拿着这个笔，我的手向外打开啊，向前伸出去，你是看到我的手中原这个黑色笔运行的轨迹。实际上呢在这个笔里面有一个笔芯，笔芯里面的水啊它满足了两个要求，第一个要约束在我这个笔的外形当中，第二个它是液体的变化，随着我外在所谓这个铅笔的运行，黑铅笔的运行的路线，这里面的这个水啊，墨水啊，会发生轻微的位移。我想这一点大家应该不会去质疑它。而这个组成这个水笔里面呢，除了我们的这个所谓的黑色的一些颜料之外，还有水，还有什么一些胶状的物质，保持它进行封闭作用，防止它挥发，防止它干掉的一些东西。那你可以把这个呢理解为我们的手臂，理解为我们的腿法步幅，身体的各个部位。于是呢我们按照解剖学上来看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所谓的皮肤、骨骼、肌肉。当你看到皮肤、骨骼、肌肉的时候，在解剖学上呢我们认为是在一个高度，就是什么外形上来去思考它。如果啊你要是学习了一些基本的生物学的理念之后，你会发现无论骨骼，无论肌肉，无论血液，它们的里面一个有一个非常小的组成单位是什么，是细胞。如果你落在细胞这个观点来讲的话，可能在你的眼中骨骼是由骨细胞组成的，肌肉是由肌肉细胞组成的。于是呢你会发现，哇，原来在细胞的层面它可以分为骨骼跟肌肉。如果你再往后深入的话，
你会发现，在骨骼里面啊，骨骼在细胞里面有一个东西叫细胞核，无论是骨细胞里面的细胞核，还是你脂肪细胞或者肌肉细胞里面细胞核里面 DNA，给大家讲，它的进入的元素啊是一模一样的，除非发生了一些意外的影响造成的缺失，一个标准正常的话，它这个组里面的 DNA 是一模一样的。那这个一模一样的状态，受着外界不同的调控，表达出来、发育出来，有的变成了是什么？是皮肤，有的变成了是骨骼。但是你如果上到这个阶段，大家呢都是由同一个基因、同一个 DNA 所转录的基因组所转录的。哦，于是你就会把我们所看到的力量，肌肉的收缩的力量，实际上可以再分成一个的细胞。再把细胞分开呢，就变成一个一个的细胞核，是不是啊？一个 DNA 等等等等。当你分到这个层面的时候，你会慢慢的发现，肌肉、骨骼，它们在最基本的组成性质来讲是一样的，都是由 DNA 表达出来的蛋白质所组成的。我为什么给大家进行这方面的推理，就是让大家意识到，实际上，薛老师经常跟同学们谈。我们把气理解为是一个什么？是一个物质的最小组成单位，它可以不断的放大、组合、产生我们的世界万物。如果你反推的话，它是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，小到你检测不到。为什么？事物是无限可分的，我们只是把无限可分的那个点称之为气。如果你理解这样的话，你就知道啊，我们的骨骼、我们的肌肉都是由气组成的。于是，你就会发现，哇，原来这个力量的方向，我们把它再拆开的话，就是什么？气的变化。那这个气，你可以叫 X，你也可以叫 Y，等等等等。它们呢，都揭示了一种对基本物质的一种描述。那中国人喜欢叫气，外国人可能叫元素，anyway 都可以。然后呢，它呢是静态的。你体内什么东西在流动啊？你的血液在流动，所以说这个气的分子啊，随着你的血液流动于全身。其实你们仔细看，即便你大家看到的静态的肌肉、皮肤里面的细胞之间也在发生一些能量的交换。有了这个概念，你就知道叫做气血相合，也叫气力结合，即为静，就是在另外一个层面去理解。静的变化，在一个相对狭隘的、粗犷的力的肌肉的收缩层面来讲，如果你能够把你的力量按照你的固定的方向去施用出来，我就认为你是有劲儿，而不是空有一身蛮力。如果你能够再一步的按照薛老师讲的概念往细里面去找的话，真的是叫做气力，气力，气成力，力循静为静，所谓的气血相合产生的什么？就是静流的变化，理解了这个概念，我们练拳的时候就知道很多东西的运转的方式以及它基本的规律。气的这个概念很真实，很真实。如果你把它定义为组成事物最小的基本粒子的话，很多事情啊就迎然而解了。那同样的，我们在练拳的时候，是通过我们身体的运动。来带动我们肌肉的变化、骨骼的变化，影响这些什么细胞的变化，影响到细胞里面的基因的表达的变化，最终呢，才让我们的气息呢发生整个的变化。记住啊，息是什么？是自心，明白啦？气是什么？气是自最小的物质单位。那如果是这样，你就会达到一个状态，叫身在心中，心在身中。在此呢，我还是想给同学们再纠正一个观点，就是说，用普通物理学解释一些太极拳的一些基本的动作，这个呢，我希望大家呢静心的去想一想，在我们生物学领域，大家可以上网去看一看，有一门学问叫做生物物理，在生物物理的大范畴情况下，有一个生物力学。说句实在话，到今天为止，我们也没有真正的，就是我们所谓的西方科学。也没有真正的搞清楚力的产生、来源、方向，
而且呢，即便我们所遵循的牛顿第一定律、第二定律，大家都知道，都是在一个什么光速限定范围之内的。那我们在一些机体的能量角度来讲，还会有很多能量要迁理论，就是量子力学理论，这也是科学，说明很多事情呢不是线性的。同样呢，你肌肉里面的内在能量的变化也不是线性的。而我们初中、高中所接触到的普通物理，甚至所谓的高等物理，这些物理的话，说句实在话，但它只是讲了上百年前别人的一些研究的发现，在很多的理论在现在已经被推翻了，只不过呢，大家是在这些个阶段才接触到这些东西。所以说的话呢，你如果真的深入研究它的话，人体是一个非常奇妙的东西，更何况我们这种相互交流的这种力量的变化。所以说有人说呢，这个普通力学就可以解释到太极拳的一些东西，首先我保留意见，第二个，你去说这种话的人，你可以先谈一谈你了不了解高等物理，你了不了解这些内涵的变化，你了不了解生物的本性，什么叫做真正的生命科学。所以说我们不管是拳，不管是任何事物，都是在不断的发展与进修当中的。也希望同学们呢静下心来思考我讲的话是不是在这个理。回想中国的当代的物理学的发展，在那个应该是一个世纪之前吧，应该这个具体时间我说不清楚了，有些物理学家甚至提出来了，我们的物理已经研究到头了，因为牛顿的第一、第二定律基本上揭示了很多的东西，已经可以制造一些机械的东西了，但是量子理论的提出就打破了这个概念。那同样的，我们学太极拳也应该是这样，既然是太极拳，它涉及到的是一个人的身体的方法，如果你用简单的物理去解析它的话，可以去解释，明白吗？我觉得这是很好的尝试。而且你去看，无论是陈发科先生也提到了机械旋转的理念，洪金生先生提出了这个公转与自转的变化，螺旋缠绕的变化等等，其他门派分别，这就是发展。而我可以想象，对吧，在陈发科先生之前是没有人去用所谓的机械转动理念去描述的，为什么？那些人不懂，清朝明朝肯定不懂这些事情。那所谓的公转自转的理念为什么在洪金生提出来，之前可能也没有这种理念，当时大家还以为天圆地方呢。所以说任何事物的发展一定是辩证的，尽快的。也希望同学们呢静下心来去了解一些科学知识，来提高自己的水平，切记要打破自己的我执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收听，今天的内容是太极拳的进度与当代科学对太极拳的思考，感谢各位的收听。